当你映入我眼眸，晚风突然变温柔，黄昏日落满天星河败给你笑容。你慢点喝。行了行了，哎呀，你别光喝，来吃点东西。快快快，就是这个鸡心，一刀两断，烈火烹油。哎，你慢点。大师兄，你买了新车，这些玩偶我给你粘上，我不在的时候让他们陪着你，你不开心的时候他们都会对着你笑。哎，我就不喝了，喝这个就行。干什么呀，你叫我过来喝的，你拦住我就算了，一个男人婆婆妈妈的干什么，喝。怎么成我叫你喝的了？就一杯啊。这才对，男子汉大丈夫。什么玩意儿？哎，行了，别喝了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再走一个。谁跟你走啊？你走哪儿去啊？哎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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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到此为止，到此为止，到此为止。我今天开心，到此为止了。开心个鬼啊！你开心？我怎么不开心？我从早上起来就开始去角质、挑口红，所有能做的我都做了。我怎么就不开心？我为了穿这个礼服，一整天都没吃饭，心思……哎，你干嘛呢？大庭广众的，把衣服穿好。我问你，你觉得我好看吗？说呀。哎哎哎，今天才知道，原来我是大师兄的家人。我原来只是他的家人。哎，我不要，我只是开心，我没有在哭，我开心。苏静静，怕什么呀？嗯，还给我。不给，你大师兄肯定没见过你这样。哼，这才是你最真实的样子。好丑啊，删掉。不删，给你大师兄看看。我怎么会这么丑？大师兄不会喜欢这样的我的。啊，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不喝了不喝了，不吃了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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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我天，哎呦苏姐姐，我走了走了。哎呀苏静静，你怎么这么重啊？不许说我重。好好好，你去前面叫车啊。我不坐车，我想吐。
那咱们走回去吧。走啊，走。哎，走反了。脚抬起来，扶好我啊！这双鞋不适合你，另一只。哎。这鞋咱不要了，换双新的。当你映入我眼眸，晚风突然变温柔，黄昏日落满天星河败给你笑容。爱是温柔又执拗，投入其中才会懂，就算途中难免磕碰，我也不退后。眼中人潮在汹涌，唯有你面容刻心中，融入你的生活有爱就不平庸，漫漫长路我来陪同，梦不会落空，我只愿把你给怀中。小姐哪怕一秒怎么这么沉，一分钟人间平淡烟火因你而我要玩那个，如果爱我要玩那个，好好好小小白，哎呀，好好，放下，玩小小白，慢点啊，旁边李叔家的小店还开着，乖乖把它穿上啊。你去坐哪坐哪坐坐坐坐坐坐。起来了起来了。我以前最喜欢玩这个了，那个时候每天放学大师兄都带我来玩跷跷板，我小的时候每天练舞，小朋友们都不喜欢我，只有大师兄带着我玩，每天陪我补课。大师兄，越来越难见到你了，好想回到小时候。大师兄，大师兄，苏静姐，你给我清醒点，我是顾荣，不是你大师兄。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他韩然就只把你当妹妹，当家人。骗人！没。骗人！我不是他亲妹妹，我们以后各忙各的。我要不当他女朋友，我还能怎么办？你这搞半天，你这叫个屁的喜欢啊！啊，你是小学生吗？好了，别哭了，我们回去吧，行不行？那你不会欺负我？行行行，行了，别哭了，咱们回家了。啊？那你不许救我！整得好像你没算计过我似的，我都查过了，那什么热玛吉我根本用不上。热玛吉。行了，你又哭又笑的，以后真不能喝酒。走，回家了。谁跟你干杯？小点声，扰民了都被你给吵醒了，丢不丢人啊你？小点声，小点声。